楚女士说，她在嘉兴海宁上班，一周回一次杭州。2023年1月，她经人介绍找到一位吴老板，在石祥路上的杭州二手车交易市场买了一辆英菲尼迪，2017年生产的，合同上的价格是8万元，她付了4万元首付，剩下的4万贷款。因为当时马上就过年了，因为想着过年马上要用车，所以也是挺急急忙忙的。当时的时候，就这个老板帮我建了个群，拉了那个办贷款的人过来。办完贷款，楚女士拿到了一份汽车分期费用确认函，单子上只写了客户楚女士的信息，没说对方公司叫什么。记者注意到里面的贷款总金额一栏写的不是4万，而是45200元。贷的时候他就跟我说，这个车子就说贷4万，然后总的利息是9000多，然后其中9000多里面有5200块钱的利息是不可少的，他就跟我说的是不可少的利息，以本金的方式一起开卡。那这样算的话，本金高了，利息不是变高了？对啊，因为我第一次买车，然后也不是说很清楚。楚女士说，前段时间她去银行想提前把尾款结清，才发现了贷款金额的问题。她买车的这家店叫瑞虹车业。负责人吴老板回应，贷款业务不是他经办的，提供了业务员的联系方式。我是浙江电视台188黄健的记者。没空啊，不好意思啊。这个按揭人是你找的他，还是他找的你？他来找的我们。我们坐在这里，会有很多的人会来按揭公司，来有按揭找我们啊。他是公司的一个业务员。他公司是？公司我也不知道，你看我的微信上面就连他的名字我也不知道。吴老板说，之前他帮楚女士联系过这位业务员，对方一直不出面。现在的情况是，对方的公司叫什么，分期费用确认函上没写，吴老板也说不知道。楚女士每个月还贷的钱是打到一个个人账户上的，市场方面有没有线索呢？包括银行里的一种按揭费用啊，什么费用，这个属于什么经济上的一种，对，就不、并不是说我们市场内部的事情，对不对？如果能协商解决的话呢，那就协商解决。如果说他一定不，就说对方就说一定不协商的话，那我肯定会通过法律手段的。1881黄金眼记者报道。